人家说你人美身材好，没理由给矮子霸占呢，不如让我兄弟们开开眼界啊。喂，别碰我嫂子。你这个臭小子够胆量啊，我这这么多人，你单个来跟我说话啊。这或许是吴彦祖荧幕史上最胆大的尝试，在与女神关秀妹对戏时也没有丝毫的怯场。影片中无数值得回忆的童年佳话，只有让小编给看官们一一道来。故事开始，上世纪90年代的香港街头，小警员阿祖正与同事在街边巡逻，碰巧遇见了形迹诡异的肥雪，上前一番盘问，后者也颇为紧张。敏锐的嗅觉告诉阿祖，肥雪一定暗藏猫腻，于是他与同事一路跟随来到茶餐厅一探究竟。可谁知碰巧遇上了铜锣湾的地头蛇生番。看什么？脸上有屎啊？我做马兰的，有纳税的，给点礼貌好不好啊？我本以为嚣张的生番是主角之一，可没想到旁桌的小混混掏出喷子，直接让生番当场立粉。而阿祖这边也当机立断拔枪击毙了暴徒，可没想到的是，警方以阿祖滥用职权开枪射击为由对他进行停职调查。但这一切其实都是阿祖的上司张警官安排的，因为他打算让阿祖以卧底身份潜入香港最大社团红星，而眼前这个身高1.8米的男人便是红星的话事人，他叫任晴天。今天他便做局，以嫂子过生为由邀请了红星的四大天王。趁着还没开席之际，大家齐聚餐桌前玩起了扑克。碰巧的是，阿祖今天也带着女友来到了这家餐厅吃饭，而就在阿祖四处张望时，他却偶然发现了肥雪的身影，而后者顺势掏出了腰间的喷子，看来是要替茶餐厅被阿祖击毙的兄弟报仇。阿祖眼看形势不对，给女友谎称去卫生间后，他连忙小跑的逃窜，并躲入了一间不知名的房间内。而天哥那边，因为他自己的不小心，香槟洒在了天嫂的衣服上，随即侍应生便带着天嫂来到了一个包间换掉脏衣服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房间内还有一个蠢蠢欲动的男人看着他。而这一段画质比较模糊，我就不给看官老爷们看了。随着天嫂一袭红裙上身，他也缓缓走出了房间。另一边的餐桌上，天哥正与众人开着玩笑，可小弟丝毫没听清他嘴里说的是什么。脑袋被开了瓢后，天哥拿起桌上的餐布捂住了他的脑袋，直接让小弟当场领了盒饭。原来他背着社团私吞货款，将钱拿去澳门赌博输掉了500万。得知此事后的天哥于是便安排了此次饭局，一来是惩戒背叛社团的人，二来是给红星其他元老敲一个警钟。哎，我以为什么事，找我们来当配角，快抬走他吧，恶心。就在此时，在餐厅四处寻找阿祖的肥雪却持枪闯了进来，被天哥的头号小弟辣鸡直接制服在地。为了不把事情闹大，天哥也放过了在场的其他人。看着瑟瑟发抖的大堂经理，天哥慷慨地打点了他们一大笔钱后准备离去。可刚出包房便偶遇了刚刚享受了眼福的阿祖，意料之外的是，就连阿祖也收到了一笔不少的封口费。就这样，阿祖也算是第一次见到了红星老大天哥。接下来他便按照上司张警官的部署成功加入了社团，但如今他却只是社团的一个停车仔。在这几个月里，他脑海里不停地浮现出天嫂在包间更衣时的画面，而他也终于等到了一个机会，碰见了天嫂。拿车钥匙，太太。大恩师，车钥匙。知道了。